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里是阳光剩男厨房，我是小剩。那我们今天不做美食啊，我们今天要来做一个果冻。那是什么果冻呢？就是西瓜果冻。对的，这个西瓜果冻制作起来非常简单的。我之前有一期是专门制作过火龙果果冻，如果大家对火龙果果冻有兴趣的话，可以参考一下上面这个视频。接下来我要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所准备的这个制作西瓜的所需品都有些什么。好的，那桌子上面的就是今天我们所准备的这个所需品了。那首先就是西瓜啊。看，西瓜不算很大，也不算很小，是刚刚好的。对的，那到时候我们要把它对半切开，把那个瓜肉给取出来。到时候我们要把这个果冻倒到这个西瓜皮里面来，这样的话切出来就像西瓜一样的果冻。对的，那这个是西瓜了。那再来就是果冻的必需品啊，就是这个鱼胶啊。对，这个果冻一定要有这个鱼胶，如果没有鱼胶的话就没办法形成果冻了。所以这个必须要有鱼胶的。那除了鱼胶以外，还有就是甜的，甜的的话我们要用冰糖啊。这个是冰糖，对，我们到时候用冰糖来增加一点甜味儿。本身西瓜的汁已经有甜味了，但所以说我们到时候放这个冰糖的时候可以稍微注意一下，不要放得太多。如果放太多的话，太过于甜，可能自己也吃不了啊。当然这个也是根据个人，如果你比较喜欢吃甜的话，可以多放一点；不喜欢吃甜，那少放一点。那我个人是不怎么喜欢吃甜的，所以说这方面我会多加注意一些。好的，那我们话不多说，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西瓜肉给取出来。然后部分榨成汁，部分呢切成丁，到时候我们和那个果冻汁一起放进去，让西瓜果冻里面有一点西瓜肉，这样的话吃起来也是非常美味的。好的，那我们的这个西瓜果冻已经完成了，那也是经过了差不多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的那个冷藏，然后这个西瓜果冻终于冻住了。那现在呢，我们把它切开之后给大家看一下啊，Q 弹性怎么样？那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啊，来。看上去是非常的有食欲，而且非常漂亮，自我感觉比上次的那个火龙果果冻要做得好一点。对的，那我们话不多说，接下来我们把它切一下。好的，我们已经切好了。那刚刚也给大家看过是什么样子，Q 弹性非常的棒。这一次做的真的是非常的满意，自我感觉就边切边就已经开心到不行了，就非常的激动啊！来看一下，我这个你看，大家看一下这个 Q 弹性，真的是非常的 Q 弹啊！就刚刚稍微长了一点点，那味道还是非常的可以的。好，那我话不多说，接下来替大家真正的尝一下，看看味道怎么样。我们先来一个小块的吧，因为我怕甜，我先来尝一个小块的，看看甜度怎么样啊？来，这一块上面是有那个果肉的啊，对，对，果肉是在上面的。好，那我们来尝一下，话不多说，哇，真的是太棒了，太激动了，来，哇！不光好看，而且还好吃。
而且这个果肉真的是放对了。我想说只是放了一个西瓜汁的话应该味道一般，所以我想说哎，再切一点西瓜果肉放进去看看会不会效果更好，没想到真的是放了果肉，没错，真的非常棒。而且这个甜度是刚刚好，没有非常甜。总的来说完美，太赞了，哇，嗯，看，真的像真的西瓜一样，除了没有籽以外，其他的完全一模一样，可以的，非常棒，哼。好的，喜欢吃果冻的小伙伴们可以去参照我的视频去试一下哦，真的真心不错，而且非常简单，重点是非常好吃啊，对喜欢吃甜点的人来说。好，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作品的话，请记得按赞、订阅、分享，那我会坚持每天分享一道美食给大家。如果你还想看我更多的新作品的话，订阅后请记得一定要开启小铃铛，这样的话你才不会错过我每一期的分享视频。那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有什么问题或者是有什么想法，可以在下方留言，我们互相讨论、互相学习。好的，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萨瓦迪卡。